后不会烧炭。有啊，到前面就这样。让那个走，下一班是方灯的啊！如果看那班是，如果下一班是波路，还是现在还要再等下一班才是圆灯的。哦，衰爆了！我特别很想用它方灯的回家。我也真的蛮希望的。温度啊，黄的。今天这蛮有料。我为什么希望够。这班女生都去了，那帮给我很累。马上就有了。我还是来了啦！话外音不是你时代。啊？你要录列车吗？没有你啊，我看你是拿着那个手机。他在录，在我的手机在录。我是新店，我只是来这边，我只知道这次来看一下那个真的暑假来看。
像以前都是非常的尿场，以前都只是车站。现在每个车站都有设计的不一样。站牌，你在排那个站牌，还有那个路线图，有没有这一站的路线图要拍？你知道吗？不是只有单纯的拍车。我跟你讲，我很少拍呀。对啊，那就是要结合啊。他讲说，你如果在北投拍的车子，就要连那个路线图，然后这一站是怎么样这样拍，不只有单纯拍车子。哦，可是我跟你讲，他比较有系统。他对什么东西有兴趣？交通他都有兴趣。他说他去看公路，去看铁道，看高铁，那哥哥超厉害。你现在可以跟一个不认识的人用位置。这班的下一班是人灯。然后现在喜欢嘛，看那个。
拍的那个前面，一段时间就会拍一次，它会变化。就像影片可以，影片太快了。但是你要注意那个资讯，那个2018年有开放参观那个北投机场，有开放参观，而且有报名，然后有名额，说超多人报名。不知道啊，不知道这个资讯啊。一般400系的，要排几个队？可是我看到有一般前看网中上，今天晚上2班400系的，可是中正那班还。还有一般那个红色的那种，有小孩的那个，还有一个女生，我们国外知道，到下礼拜2。现在已经换了，下一班是有一个到下礼拜2，8月3号。7月2号到8月3号，好久，差不多要2个月，快了。目前都是新的热场会。脚踏车吗？对啊，这款的时候不久啊，第1节是第2节。像人生的那款就没有用到的，可是也可以放，是比较不好。难怪大学生这么多人这款没用，就很多游客会起来了，所以这款就因为安利的地方。最多一天可以放3到5次，对，一个应该要多。然后那个一天能放2、3个，没有那能类似。
3点多了。